对了，医生说这个药一天要查两次，记得啊，是这个药。Thank you， 谢谢。哎，不用了，我送你回家，你住哪里啊？ Rehu 很大，大牌几号？一、八、六、一、六。啊啊！嗯，没关系，你有手机吗？九九九。 不是要报警，你有你爸爸还是妈妈电话号码吗？我再重申一遍啊，做我们广告这行的，一定要做到真正的聆听，不只要聆听客户的要求，也要聆听市场的声音。这样的话呢，就这样才能为客户制作真正吸睛的广告，才能给消费者留下深刻印象。 佳云，要是急你就接吧。对不起，他们不接，他接。天才，什么事啊？妈妈，你在哪里？到家了没有？我有新朋友。你打来就是要跟我说这个啊？妈妈。 我不是跟你说过，妈妈要工作的，如果没有重要的事情，不要随便打电话给我。妈妈，我还要开会，回家再说啊。妈妈，弟弟，姐姐，怎么啦？我有新朋友。 交新朋友啦，是谁啊？红毛哥哥，你现在在哪里？在哪里？我们在七七九诊所。你怎么会在诊所？你生病吗？看医生啊。哦，红毛哥哥。 给他钱，弟弟，你听姐姐说，不可以给陌生人钱。他在你旁边吗？叫他听电话。喂，你就是红毛啊？我是叫红毛丹。我不管你叫榴莲还是红毛丹，我警告你，不准打我弟弟主意，不然马上报警。你误会了。 到底会跑去哪里？你先不要急啦，他会不会已经回家了？我打电话回家，没有人听。那要不这样，你把他的照片发给我，我们分头找。啊？发了。收到了。哦。 你弟是？他是特需孩子。啊 ，OK， 我们分头找吧，有事联络，保持联络。喂，怎么样？ 找到你弟弟了吗？没有。
已经叫他不要乱跑了，可是现在又不见，我真的很怕他会被骗啊。OK， 要不然这样，你先回家，我留在这里。如果我看到他，我立刻打给你，好吗？好，那我回家看看。OK， 好，谢谢你啊。那好，保持联络啊。所以大家有什么想法，赶快提。弟弟不见了，我先回家看看。不好意思。哦，不用不好意思，这些 idea 都是 open for discussion 啊，说吧。对不起，我没有意见，我只是需要出去打一通很重要的电话。对不起。又来。听说这部电影的口碑跟票房都很不错，超期待的。我买票的时候都只剩下前面几排，差点没买到票。等一下。啊？喂。你没去接弟弟啊？我有啊。我刚才带他去小饭中心吃饭，然后他说自己回家。他还没到家。啊？你没看简讯，弟弟不见了。我走不开，你快去把他找回来。嗯。怎么了？啊，我家出了一点事，我需要去处理一下。什么事啊？没什么大事。那，你先去看，我等一下就回来。你要我跟你一起去吗？不用了，拜拜。天才，你知道几楼吗？Of course。哪一间？八楼，一七。很好，那还你这个你的药，我就不送你上去了。哦，豪猫哥哥，你和好笑。对对对，我很好笑。你赶快上去，到家记得打给你姐姐，跟她说你已经到家了，不要让她担心哈。红帽哥哥，拜拜。其实我叫红帽丹，不是红毛。OK， 红帽哥哥，拜拜。我会了。没点。小心一点，走路看电话很危险的。你还敢讲我？是你讲你要去带弟弟的，为什么丢下他一个人？我都回来了，你要我怎样？我真的后悔没有直接把他送上楼，再锁在房间里面。如果弟弟不在家，你就知道。弟弟，弟弟，姐姐，哥哥，弟弟，哎，你有没有搞错啊？为什么你到家不跟我们说？你知道我们担心你吗？为什么不接电话？Sorry， 你不要跟我讲 sorry。你是不是答应过我，吃饱饭就回家？你为什么到处乱跑？算了啦，人没事就好了。是不是那个红毛带你回来的？红毛又是谁？你为什么一直认识陌生人？红毛哥哥是朋友，他救我流血。你说，他为了救你受伤流血？坏人打我。我救红毛哥哥。到底是你救他还是他救你？这些不重要，重点是，你答应过我，吃饱饭回家。可是现在你跟陌生人乱跑，你害我电影票买了还要赶回来，你知不知道？到底是看电影重要还是弟弟重要？你只需要查清楚他在不在家，这么简单的一个事，你做不好。现在你不知道妈妈打电话来骂我，是你吗？没关系，你这样说就是我的错了，浪费时间。哥哥，弟弟，为什么不听话？叫你回家你就回家，为什么不听话？以后不准再见那个红毛，也不准跟他讲话，知道吗？姐姐，喂爸。啊，弟弟到家了。你今天几点回来？亮景，我准备晚餐。嗯，拜拜。